长江，中国第一大河，全长6300多公里，流域总面积达180多万平方公里，横跨中国东部、中部、西部，共计19个省市自治区，养育着近1/3的中国人口。这条蜿蜒的大河两岸，星罗棋布着无数长江儿女的家。我的家乡在湖北荆州，我是安徽安庆人，四川雷江，江西抚州的，是重庆。我是四川成都人嘛。我虽然在上海生活了快40年，但是我是个云南人，根还是在云南。无论走在哪里，魂牵梦绕的都是我的家乡贵州。每个人对自己的家乡都是有一种难以割舍的留恋。天哪，我们四川太多好的东西了，吃的还有玩的，各式各样的。因为工作有时候很忙，有时候可能过年都回来不了，可能有时候一两年回来一次。我的家乡在四川，我现在在，距离家乡。江苏卫视盛情邀约在外漂泊的长江儿女一起回家，主持人彭宇将带着每一站回家的明星嘉宾，组成探访小组，走进长江流域的10个省区，见证曾经贫困地区的变化。展现脱贫攻坚的成果，聚合各方力量，找准适合当地可持续发展的特色物产，精心筹备一场网络直播，推荐家乡的好景好物，讲述家乡的好事好人，助力老乡增收，家乡发展。我们只是个观察者，希望每一次都可以让观众随着我们的脚步去看一看当地的风土人情以及那边的变化。这就是我之所以来做这个节目的原因。一头系着雪域高原，一头连着浩渺东海，从古至今，长江从不停歇。当你走得太久，离得太远，你是否还记得回家的路？是否还找得到那方赐你生命、长你血肉、叫做故乡的地方？整理行囊，收拾心情，让我们从长江的尽头一起回家。走吧，我们一起回家。白举纲老师，我们诚挚的邀请您从长江的尽头回家。江苏卫视2020年10月。我第一次离开家乡是我19岁的时候，最长的一次没有回老家是1年左右，然后那一次是我去做我的专辑。四川就是地理位置很好，然后山好水好，食材食物都会很好，因为大家生活过得很安逸、很巴适、很舒服，就会花更多的时间去研究食品。泸州除了有舌尖上的味道之外，它还有很多的古镇，也希望能够和其他嘉宾一起去寻找到更多的属于泸州的味道。我们能够呼吁更多的人一起去保护这些非物质文化遗产。的清秀，水的灵动，酒的芬芳，共同塑造出了这座城市的幸福品质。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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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白，小白，宇哥感觉比之前圆润，就胖了一点点，胖了一点点，胖了一点点，幸福。对啊，哎，哎，宇哥，哎，来。哎呦！好久没见，小白，小白，我们本来也想给个拥抱，哎，算了，那还是。哎，等一下。104好声吧，他姐妹来自新疆的。挥舞的荧光棒，天生丽质，男子气喽。
就是四川给我的印象就是一个特别好吃的地方。我是一个就是标准吃货，而且我很喜欢吃辣，我喜欢自己去走一走，去拍一拍，有一种让人的心会非常非常放松的这样的一个感觉。今天这个地方就叫合江。合江，是的，合江它是集长江、赤水、习水汇集地，三江并流的地方，水路贸易就非常的多。所以这里就建了很多的驿站啊，建了很多的古镇。目前为止保存的最完整、最有鲜活气息的古镇就是我们的姚坝古镇，所以接下来就带你们去姚坝古镇看一看、逛一逛，走吧。这真的有一个世外桃源的感觉吗？看一下这，哎，你看这什么？这都是竹条编的。这个你们知道吧？挑着，是刷锅，刷锅的，刷锅的，给我分一个，我觉得戴在这来，你们两个衣服，我包呢，你包在这儿呢，给秋冬新款，这个就是2020姚坝秋冬最新款，最新款。我们很接地气啊，我们太接地气了，我们也是啊，耶、yeah. cool.。对，那走吧，走吧。到了，这位是我们的书记。哦哦，你好，你好，你好 ，Hello， 大家好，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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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欢迎来到姚坝古镇，你好。我们姚坝古镇呢，是在北宋时期，就是川黔交通要道上的重要驿站。在我们前方呢，还有我们姚坝古镇的标志性建筑武进士牌坊，它是嘉庆皇帝为了褒奖姚坝镇的武进士李耀龙他的剿匪功绩而御批建立的，在我们川南地区呢，仅此一座。哦，好厉害！在前方呢，还有我们革命战争时期地下党的联络站。为了让大家更好地找到我们姚坝最具特色的东西，然后我呢准备了锦囊，可以根据锦囊里的线索寻找到我们的地下接头人。好，好，来吧。好玩，好玩。问三斤糯米，两斤红糖，两浆液包好冲服，四中大火，八中小火，美味还需慢慢蒸。啊？他那个食谱。三斤糯米，两斤红糖，姜、葱，蒜是吧？哎呀，葱姜蒜，包好冲服。完蛋！我得认真听了。认真听，仔细听。问：四宝之首，进不失；连天水中，行小亭。答：丁香姑娘，你来了。四宝之首什么玩意儿来着？然后第二句就彻底就不知道是啥。不，你就这样说，丁香姑娘来了吗？对，可以。注意了啊！问，雄起雄起，腰杆硬起。答，弯去弯来，嘿咻，端去端来，嘿走。哦，那是答的，是不是？我只要说雄起雄起，腰杆硬起就可以了。哇，这个问的好简单呀、啊！呀、yeah, ，八个字，胸切胸切，腰杆硬切。那我们出发，出发吧。就我们俩一组了啊。好，可以。好，可以开始了。完成任务，走吧。好，完成任务啊。你觉得会在哪里？我们的对接人，他可能会隐藏在各个地方，对吧？你只能一个一个的去找。我觉得这个豆花店肯定不是。豆花店应该不是，叫辣椒萝卜吗？看上去好好吃的样子。试，我试一下啊，试一下。OK， 那这样好不好，小白？啊，我来试味道，你来对暗语。好。凶气凶气，腰杆硬气。啊？啊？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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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味道不错，谢谢啊。好 ，OK， 走吧。完全没反应，是的。哎，这个动作感觉，凶气凶气，腰杆硬气。三斤糯米，两斤红糖，完全没有反应。是的。哎，这个是什么？牛皮糖。牛皮糖。哇哦。这可以尝尝的，不买都没事啊，这姚坝的特产。
凶器，凶器，摇杆引气。雄起，雄起啊！啊。起。雄起，雄起啊！啊。弹一下，弹一下，弹一下。没对上。我们回来再弹，回来再弹啊。谢谢，慢的。好。你知道这个牌吗？长牌。我知道，大九小九。哎，这是买小粉啊。老板，小粉怎么买的？这个也是三亿多，两斤二十五。哦。能量问我一下，三斤多米，两斤红糖，两斤也包好重复。你晓得两斤也是啥子不？两斤也就是那个包黄包的噻。哦，两斤也就是包黄包的那个叶子。叶子。包黄包的叶子。这附近哪里能够找到吗？啊，往前走呀，走完了就找得到。哦，好的，谢谢奶奶啊，回来再买啊，谢谢。黄包，黄包，正宗的等黄包。哦，哎，黄包，黄包，黄包，正宗等黄包。正宗的鸭包等黄包。等黄包。三斤糯米，两斤红糖，两斤也包好重复。四种大火，四种大火，八种小火，美味还需慢慢蒸。哎，对上了，对上，找对了。哎呦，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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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请问老板，你是姓邓吗？是的，我叫邓启明。邓启明，对对。哦，我们这里有热的黄包，要不要尝一下？有多热？来看一下。哇，热黄包。啊，试一下，试一下。这种是小的。小的。嗯。这个黄包呢，它是糯米、红糖还有大米做成的，它比较软，然后呢吃起来又很糯，又有一点甜的味道。嗯嗯。那我们暗号接对了，对吧？是的。有什么奖励吗？可以教你怎么做黄包，怎么包黄包。好好好。我们现在看到这种黄包啊，它就是半成品，它是生的。但是它里面的糯米是熟的，里面已经加了红糖和冰糖了，闻一下，那种甜的那种糖的香味是吧？就先切两刀出来是吧？体会一下。好，体验一下。你看切出来就这种一小块小块的，但是你包出来不一定很整齐。真的吗？嗯，对的。好，怎么包？来，这种叶子哈。叶子。这个是叶子的头部，然后我们就把这个黄包放在头部，按住黄包。然后呢，把它折一下，折一下，折出来就是垂直的，是吧？好 ，OK， 好了，垂直。嗯，好，这边另外一边同样的，垂直一下，接着再裹一圈。哦，裹一圈。对，剩下的叶子比这个黄包稍微短一点，然后折进去。这样了啊？对，这样放过来，对吧？啊，你这个还要折进去一点。好，整齐了。然后呢，我们现在开始折外面这一侧。把这个上面往下面翻，下面往上面翻，另外一面也是一样。哦，还可以啊。然后呢，绳子系在最中间，正常情况下要系两遍，第一遍要系的时候把它拉紧。好。嗯，看到没有？然后套一个死结就可以了。套一个死结。嗯、看吧，这种就是成品了。对。OK 了。哎，这还蛮不错，蛮不错的。可以，这技术很不错了。黄包是野马古道上的传统小吃，因为黄包里面有糯米、有红糖、有大米，是非常饱腹的，所以它就成了大家方便携带而且方便食用的一种食物。哇哦！这种叶子从哪儿来的呀？那这种呢，它就是本地的这种良江叶包的。这个叶子啊，就是从那个农家农户里面收过来的。收过来的啊、哦。这就是纯天然的嘛。这种叶子它很方便，只需要种下去。也不需要施肥，不用管，不用管，半年左右就收割一季、哦，然后我们需要的时候就联系他们，他们就给我们送过来。哦，很多年轻人都出去了嘛。是的，家里面都是一些老人，增加一份收入。对对对对，挺好挺好挺好。所以邓先生，你做黄包做多长时间了？我就从六岁的时候就开始跟着我父亲做，已经做了27年了。27年，快多少年了？八年了。那你在回来之前，你最开始是在忙什么，在做什么呢？当时读完大学之后啊，
后来我就去华为上班了。你读大学主修的是什么？就是芯片设计那一块。对，高科技人才。高科技人才。然后我父亲就是过世了嘛，然后我就回来就继承我父亲这个黄吧这个事情，就想把这个传统的工艺啊给传承下去，让更多的人来吃的。挺好挺好挺好。看他脸上一直笑，我就感觉他很幸福很开心。他回到生他养他的地方，可能这就是属于回到家里的幸福感。对，一人吃两个，一人吃两个，这是剥夺我们在小镇上面找其他美食啊。对吧，都吃饱了，所以留着吧，给他们吃，给人帮吃。好的，谢谢老板。谢谢啊。哎，客气了，你们慢走，拜拜。好，拜拜拜拜。丁香姑娘到底在哪呢？丁香姑娘会不会是辣妹子？对去。老伴儿，丁香姑娘来了吗？好嘞。丁香姑娘来了。真的吗？这是什么？这个是辣椒。好香啊。这可以直接吃吗？这样不可以吃的。好香。你要怎么弄这个？这样。哎，就这样。嗯，那我们可以来试试吗？好的好的好的。花椒哎，嘿，能不能搞动一个人？可以可以。好像，哎，你像不像那个玉兔在弄月饼那个？哎呦，哎呦，挺香的了这个。这手还是有点酸的。这很轻松啊，看单手两指很轻松啊。这个哇，这个真的飘出了很香的味道哎，香的很香的，这是这边的特色吗？这边产的，这个、还有这个花椒都是我们的特色，特色本地产的，对对对对，是。这看起来这也不像是这个丁香姑娘，这丁香姑娘到底在不在啊？这叫辣椒姑娘。哎呀，好了，谢谢谢谢，对，我们再去找找。好，生意兴隆啊。好嘞。这儿有好多吃的耶，我们可以不可以尝一尝？可以吃，试一下吗？我们可以试一下吗？还有卖？是我自己做的。好不好吃？好不好吃？好吃啊！真的很香，好好吃啊！花生糖，一点也不硬啊，好酥啊，好酥啊！羊肉吗？本地的黑山羊。哎呀，我们可以不可以尝一尝？哦，好。来尝一尝，黑山羊哎，没吃过。来了来了来了，麻辣给你腻了一碗啊。你看这个皮，好 Q 弹，感觉很多胶原蛋白在里面，来，超级的 Q 弹，看这种连皮带肉的精华，你知道吗？嗯，一点都不腻啊。嗯，好吃啊。光吃然后忘了任务是吧？啥任务来着？有任务吗？任务不是来吃吗？嗯，对啊。请幸福路上的奋斗故事。你看看啊，我们那个暗号叫什么？凶器凶器，腰杆引切，你觉得是哪个行业？反正肯定是从事体力劳动的。我觉得。太贵了做枕头、这个气势一听就一定是我们要找的，我觉得对。你说会断暗号的会不会躺在这个？问一下。凶器凶器，摇杆引擎。应该不对啊。笑得好开心。胸切胸切，腰杆引切。他们应该都很开心，应该很开心啊。但我觉得应该是他们了。小傻子魔刀，对，应该就是挑夫，因为这个就是腰杆要硬起嘛，你看他的腰要打直，腰要使劲儿，来凑兄弟，哎，兄弟，红光大道，桃花照嘞。
Jay。 大家都会啊，啊是，大家都会唱，我们两个一起大声喊一声，好不好？好好好，雄起雄起，摇得引起。弯起弯，那么海走；端起端，那么海走。我们找对了吗？找对了，找对了，找对了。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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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面去，上面去。没想到后面那句是唱出来的，我们以为是念的。哎，这个雄起雄起，腰杆硬起，它是代表一种状态吧？啊，对对对。但是为什么抬那个石头呢？是真实的石头。这个石头就铺路啊？对，建筑、修房。修房哦，这个重吗？重的，挺重的。真实的，哦，好重。那姐姐们那个也是真石头啊？也是真石头。哇，天哪，好有力气啊！我们是南方人民吗？啊，这个歌啊是什么场合唱的？这歌啊是我们以前的施工号子，以前铺路、修房、建桥都需要这种石头。劳动人在切石头的时候啊，精神挺累，所以说用这种山歌的形式把它表现出来，让这种疲惫的心灵得到一种兴奋，是这样唱出来的。传了多久了呢？我是四川省非物质文化遗产施工号第八代传人。第八代，哇，那传了几百年了，这歌哈。是哈。开始我打大锤那种，就是一个人唱。哦，就这个大锤。啊，一个人。小。各个就是脸石号子，就每个工种号子还不一样。不一样。咱们俩应该抬得起来吧？体验一下。用肩对吧？要肩膀哈。一二三。哇、哦，还可以。但是可以的，这个挺重的、啊、是挺重的。那么你们想学一下吗？学一下我们怎么唱的。可以啊，我们学一下呗。可以可以可以，我教你们几个音。好，我们两个啊。天上有多云，天上有多云，地下有个人，地下有个人，前面一枝花，前面一枝花，两眼盯着他，两眼盯着他。我们在走弯路的时候，不是路都是直的，有弯的什么？弯去弯那么海左，弯来弯去弯那么海左。再来一下，弯去弯那么，弯去，弯去弯去弯来弯去弯来。哦，弯去弯来。对，弯去弯那么海左。对对对，是的，是的。一些路比较弯的时候，就走不走，那么就要把这个头端着走。端起端那么海走，端起端那么海走。来，我们体验一下，体验一下嘛。来，这是块毛巾。哦，就是这个毛巾，就是我们做累的时候啊，擦汗用的，擦汗用的。是啊，来，呀，我来还有，哎，还有了，端起端那么海走，弯起弯那么海走，要打字。一朵花，海走。天上有多云，天有多云，太心凉了，哟吼咿哟嘿，好放下，好，哎，好像是吼出来以后是省力一点啊，是，因为你的注意力在吼的上面，吼的上面，对吧？你就不会觉得累了，你不会觉得压力那么大，而且步伐是一致的。对，在做体力活的时候是会很累，而且会容易让人分神。大家一边唱跟着号子走，感觉好像也真的就没有那么累了。你要这个一定要做戏做全套，你知道吧？放下以后，哎哎哎呀，来，这个，那就洗澡了，好吧？你们每次都会在这里演出吗？我们经常演出。以前呢，我们在劳动时候都有，现在是用机械采石。对，机械采石后就这种形式没有了。它既然是非物质文化遗产，我想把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下去。嗯，如果不传承下去，以后就没有了，消失了。当我们去看到唱台工号子的那些表演者们，他们非常非常的享受自己做这个事情，因为他们有属于自己的这个区域的独特的且坚守的文化。有文化就不会贫，不管是物质上还是精神上。好，谢谢你们，谢谢谢谢，我们找到第二个任务了。好好的好的好的，谢谢谢谢，拜拜拜拜拜拜。哎呀，这个接下来我们该去哪儿了？我们得分析一下这个暗号。那一句怎么说来着？四宝之首，庆不失。文房四宝，文房四宝，笔墨纸砚，笔墨纸砚，庆不失，那就只有纸。庆不失是什么纸？油纸，油纸。
第二句，连天水中行小亭。连天水，连天水下雨。连天水中行小亭，小亭子，小亭子，小亭子。伞，伞。油纸伞。其实很明确啊，非常明确。就找油纸伞，我们找油纸伞就可以了。这个有。哦，碧绿浮游之伞，那肯定是了，走看看。你好，你好，你好。四宝之首，庆卜师。连天水中，行小亭。丁香姑娘，你来了。哎，对上了，你是丁香姑娘。对上了，我是丁香姑娘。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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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在做什么呢？做油纸伞。油纸伞是我们四川泸州的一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我是油纸伞传统制作技艺第七代传承人，我叫毕元生。哦，你好，你好，你好，毕先生，你好。你在做，现在到哪个步骤了？这道贴伞面，我们油纸伞从山上砍竹子到最后做完一把油纸伞，需要100多道工序。我们首先说我们要选料，选料是我们要选自我们这边海拔800米以上、向阳面生长3年以上的老楠竹，然后才能够做成这种伞的骨架。才把它组装起来，就成了这个伞的一个架子，就这个伞的雏形我们就做好了。这个在四川这边做伞做了多少年历史了？我们是康熙55年，也就是公元的1678年，湖广进川之后有300多年的历史，然后一直到2008年，我们申请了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我也是2008年我大学毕业然后才回来做这门手艺的。国家嘛，对我们乡村文化的重视，对这些传统工艺的重视，我有责任来把这一门手艺给传承下去。我父亲当时生疑嘛，他自己感觉到自己的压力。这不是，你们干什么？我们这对上暗号了呀！你们已经对完了，我他在这边，对一边，给你机会对一遍，给你机会对一遍。四宝之首，什么庆卜师，连天水中行小亭，然后还有一句呢，连天水中行小亭，他们才是真的。我说丁香姑娘肯定是两个女孩子嘛，怎么可能是你们两个帅哥？你们既然来了，我们看一下吧，看一看。我再跟你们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些油纸伞。这一把一看我就哎呦，我喜欢这个。你这个伞你就是这个叫做有缘人，这么伞叫有缘人，这么伞是我们店里面卖的最贵的。哦，真的啊？才多少钱呢？哇，你看里面的那个，哇，好美啊！这里面我们叫做满川伞的工艺，这里面这个线有3000多针，我们一个熟练的师傅都要穿7个小时才能穿完一把油纸伞。哦。这个颜色是用猪的血来做出来的。猪血。我的天哪！这把伞是我父亲毕老师毕六福老师做的。我父亲毕六福他是我们油纸伞传统制作技艺的国家级传承人。他是从几岁的时候就开始跟着我的爷爷学习油纸伞的制作，到现在已经有50多年。他总是告诉我要把这一门手艺给传承下去。我真的觉得是太不容易了，因为我自己平时也喜欢去缝点东西弄点东西这样的，而且我觉得这个可以给我们未来我们的小孩们，让他们也要看看，就是我们国家是有这样的一些非常好的传统的一些手工艺品。像这样子的，像这种伞面的，就是比较时尚一点的。这种是画的还是？这种是我们印的，有画的。像这个就是画的，这个就是手画的。还有这把伞是我们传统工艺的最具代表的一个图案。这个也好看。这个图案叫做龙凤呈祥，这个图案的制作是我们在石板上面印出来的。这个图案也是我们独有的，外面龙凤没有这样画的，都是我们自己师傅。而且是印的。对。然后现在你们伞也看了，我们来。试试看，体验一下，试试看好不好？还可以自己体验呢，可以体验的，可以体验。真的，走吧。对，工作服先穿上。这样吧，两位美女就画一下的伞面吧。伞面绘画应该。不怎么样，没事，我们这个伞就是为你们专门而做的。你们想写两个字也可以，就是出两个点儿也可以。悠着点，悠着点，想好了再下。
呦呦呦呦呦呦，你这是什么呀？龙龙龙龙，哇，我还本来想字写的这么好啊。对，我本来想写马来着的。那你再写在这儿。龙马精神，好吧。龙马精神嘛。哎呦呦呦，还行，哎呦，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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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好，精神啊。那我们做这个。这个是干什么？这个就是浮闪面，它是我们把它分成了很多个扇形面。一个重点就是说，因为这个闪面它是有图案的，嗯，我们这个豆口这个地方肯定要图案要立齐，让别人看不到。嗯，这样，这儿是不是要写一盘小小的字？哇，你们画的好好看啊！是吗？真的吗？这是紫色的喇叭花吗？这叫佛灵花。这个得有耐心。我们现在选的这个材料就是靠水源出海，这个山上啊，山上我们有一个村的人全部都在给我做这个材料。哦，都是我们自己给他们找事情做。他们本来一颗竹子顶多卖个10块钱，嗯，但是他们给我们做这个材料的话，他一颗竹子就可以卖几百块钱。现在我们这个姚宝义这个古镇搞起来，就是很多在外面做生意的人就回到我们家乡来做生意。像我们这个古镇以前刚开始搞的时候，就很多外面的都回来了。我很高兴能够看到那些传统和古老的文化遗产以多种多样的方式被年轻人传承着，这能说明啊，这里越来越好，所以呢才能吸引年轻人留下来甚至回味。正因为年轻人回来了，所以呢我相信这一片地方会再次绽放年轻的能量。欢迎下次光临。好，谢谢谢谢。好了好了，这边我们就带走了。上节目独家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看独家精彩内容。合江县，长江出川第一县，地处川黔与三省市结合处，长江、赤水河、西水河在此交汇，发达的水运条件让这里自古就成为川黔入黔的必经之地。得益于盐道原料充足之便利，早在明末清初，合江境内赤水河畔便广有酱园分布。加之此地气候温润，日照充足，更为酱油酿造提供了天然的优势。赤水河畔的先氏酱油厂至今已有百年历史，是四川唯一获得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称号的酱油厂。哦，好多小尖顶，这边也有，对，小帽子，哇，好好玩啊！就是这儿一模一样，你看，哎，真的，一模一样，这儿这个小帽子，就是这儿，哇，这一片好适合拍古装片啊！师傅们，你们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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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来做什么？我们来就是酱油，哎，跟我想的不一样哎。我以为这里面，我以为全部都是。这个是老抽还是纯抽？我们是酱油，就是纯酱油。酱油。这外面是啥子？这个是外面是酱坯。那这个酱坯有好多年历史啊？这个是4年的。4年。四年了。这个可以尝一下吗，师傅？现在还不行，还暴晒，还浓缩。所以说，你们选的地方就是一定还要能够长时间照射的。哎，对对对对。但是如果现在都阴天怎么办呢？下雨我们就砍盖盖，再把盖子砍掉。哦，就是这个。戴帽子，戴帽子。戴帽子是为了防水。哎，它水不会掉在缸子里面的。这个大缸跟小缸有什么区别呢？小缸子是游客来能够打酱油好打就走的。哦，现在还是游客自己打酱油是吧？哎，对。再有这个小缸子里面的酱油，我们是成熟的配置了，可以现在就可以吃了，只不过还暴晒，还浓缩。要晒多少天呢？要晒半年。那就180天了啊。我们的酱油要通过3年、4年发酵，才能够生产成酱油。就是我弄一缸酱油，一开始做的时候，我是那个小孩子可以打酱油了。就是这么意思，就是这么意思。小孩子就可以去那个小的那里去打酱油了。打酱油是有原因的。对，师傅，你们已经是第几代传人了呢？我是第五代。我是第六代。我是第七代。第五代师傅怎么称呼？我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传承。哦，明白。我是四级传承的。哇、哦，第七代呢？第七代是最年轻的，学徒。哦，你们想不想要尝一下？尝一下，尝一下小尝的。哎，可以。哦，这个怎么尝呢？
这个就先来半斤呗，先喝是吧？喝直接喝。你来倒酱油的时候要把口罩戴起。哦，嗯，对。你们要打吗？你打吧。那我打吧。你打，我打吧。还得盖掉。对。打酱油是为什么要戴口罩？因为做食品的，做一个食品。食品，卫生安全。对。直接往上面加。加就行。哎，好多渣啊！那是渣渣是什么东西啊？它的酱皮，还差不多。酱胚，哎，酱胚，所以说要拿一个过滤的。这是醇厚的颜色，就跟老抽一样。它就是酱油不分生抽老抽的。对，既上色又提鲜，又入味儿。我来，我明白了。来，小八，这酱油挺贵的，我们喝多少打多少啊？那就够了，够了。有点咸哈，因为我们的酱油是没有防腐剂的，它要靠盐来抑菌，所以说就比较咸。好，来吧，那就是尝一下，尝一下。谢谢小白请我们喝酱油。不客气。来，干一杯。哇，好咸！哇，好咸啊！好醇厚的感觉啊！咸完了之后就有一点点甜鲜的感觉。对。哎呀，这个时候我跟你讲，没别的啊，如果谁给我一碗米饭就太好了。是的。对，这个感觉就想有点想吃饭了。放心，已经安排好了。我觉得好了。哎呦，你这么招待我们，搞得我们一点都不好意思了。也不是我招待，是我们的小雨师傅安排的。一定准备好了。必须要有来的事儿，当然必须得吃到该吃的东西才行。对，有米饭了啊！真的，我们还没有吃过酱油拌饭，好奇特的吃法。可以试一下，真的很香。据说还挺有。哦，对了，我想问一下，就是你们在这儿晾晒的时候，平时有哪些步骤？能带我们去看一下吗？我们的工人现在正在那儿翻干。老孙，好，张师傅，你要干手一下，要洗手哦。好。哎，好原生态啊。好，我洗完了。啊，完了，洗完手了啊。洗完手了，干干净净的。慢点啊，这里很青苔很滑啊。是的。那我们这烧的这个草皮哦。它晚上吹露出来干净点点，白天有蒸发。这个帽子晚上那个雾气雾水进去了之后，白天晒太阳的时候就把它蒸发出来，晚上又进去又蒸发，发酵的一个过程。这叫吐纳。然后所以陈师傅他说这里地理位置很好。确实。活物很重要。哦，这个都是黄豆，你看。第一次发酵。像这个第一次。把这个干的翻下去，陈师傅能不能给我们示范一下？哎，可以吧，示范一下，我们看一下啊。你这个，哇！陈师傅，煮这个的时候是不是我们也要戴口罩？要戴口罩。但是还挺香的呗。是挺香的，我也想试。好，我这个手受伤了，不方便，我用这个手。可以。陈师傅，这种要啷么翻？这个翻的不一样，翻的不一样。这个要这样子翻。哇，里面的颜色更好。哦，这个两年了，还三斤。我来吧，我就打个太极。等等，可以呀。可以。对。这种要轻轻的磨它。真的，这还是要难。还是要难。你。哦，好舒服啊！你上瘾了吗？被你说怎么感觉有点想尝试了呢？那你也来试试。你来这个。哎，我们这个感觉很像那种酱爆羊蹄儿的感觉。它可以整个拿起来，你看没有？我感觉我成了一个黄豆手。我觉得我今晚可以用我的手来下饭。哎，可以。真的，你凑近了闻之后，真的是那种豆香味儿啊。是的。师傅，那我们这个黄豆的原料从哪儿来的？我们的黄豆是我们本地的黄豆。那黄豆是你们自己种吗？自己种，我沉淀了这个河州水。我们拿种子跟它，它那跟农夫我种起来，我们按收购转来，比市场高的一些豆子还高一些，跟他们也增加收入。一瓶小小的酱油，我们看到的是它复杂的制作工艺，看不到的是它背后的故事。从原材料生产开始，就联动着当地人所有的生产和生活。哦，那本地的黄豆跟其他外面市面上的黄豆有什么区别呢？它蛋白质比较丰富，两三酱油就比较香，质量就好，质量很高，就是这样子的。豆收过来了，收过来先做什么？第一个
浸泡。浸泡，浸泡是拿这个哪里的？是用水还是用什么呢？我们浸泡都是用的汽水壶的。哦，汽水壶的水，就用了这个水，真的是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啊。一粒黄豆要变成酱油，在赤水河畔要经历13道复杂的工序，历时3年。赤水河独一无二的水源和当地山区的大豆原材料是先世酱油酿造的基础，而历代的传承的古法酿造工艺则是关键所在。大豆浸泡、蒸焖、摊凉、和入面粉、接种制曲、日晒夜露、浸油浓缩、澄清灭菌，每一道工序除了依赖师傅的双手，还要经得起时间漫长的考验。立春上锅，立夏翻缸，立秋验缸，立冬除霜，循环往复。3至5年后的立春时节，一缸酱油才正式迎来新生。这个是一年的，这个是两年的，这个是今年才做的，是今年的，这个才做出来的，这刚做的，才做出来，这个是一年的，这个两年的，哦，这是两年的，那个是黑的就黑的就基本上就成熟了，成熟了，然后就可以去加油，所以这个整个就是它的过程，对，就整个流程，是，对，像这个帽子，像这个猪帽子的话，我们都是赤水河两岸的竹子来编的，它这个就很棒了，你看啊，是，先。豆子，本地豆子，对不对？然后呢，用赤水河的水浸泡。是的，泡完以后，所有的工艺全部做起来，用这个赤水河旁边的竹子做的竹帽，在赤水河这边长大的人来做这个酱油。是的，你看，全本地做。对，这就是一种像一种文化一样的啊，传承的东西了。对，传承的。从来没有见过是这样去生产酱油这个过程，然后自己又去上手试了试，然后听了听他们整个这个做酱油的这个过程，我真的觉得是太不容易了。上微博登录，从长江的镜头回家，话题参与讨论，趣味小视频边看边聊。刚才给大家讲了，小李准备了，给我们准备了。酱油拌饭，哎呀，早炖完之后就可以吃了，好幸福啊！酱油拌饭是我们当地的一个特色的美食。坐坐坐坐坐，行，我们坐这儿。哎呦，你看，菜已经上齐了啊！好丰盛啊！你们可以尝一下我们的酱油，猜一猜这是什么品种的酱油？这个是酿造的时间不一样吗？对，酿造的时间不一样，它所含的氨基酸成分也不一样。哦、你可以尝一下。我试试看啊，我也试一下啊。嗯，对。几年？这个，这起码是82年的，我告诉你。我觉得我想从颜色吧，我先喝这个重点的。我也觉得颜色没有吃出来有任何的，就是酸一点，不那个甜一点，还不一样，这是。但我觉得啊，我看一下挂壁的颜色浓度，这个肯定时间最长的，这个3年，这个4年，这个时间最长，它就是按颜色深度来判断时间的嘛。实际上的话，这个是4年的，四年酿造时间4年，这个是3年头道油，这个是3年二道油。你说了一个二道是什么意思？我没有懂。嗯，就是说，3年的头道油取完了之后，加盐水，第二次发酵，然后过一段时间之后，就是二道油。对。那所以，其实我们聊了这么多。就是菜上齐了是吧？来来来，我们去哪？我们去哪？准备了，你坐稳了，坐稳了，菜上齐了。他把那鸡肉，对，鸡肉，鸡汤，对，鸡肉蘸酱油。没有东西。哦，这筷子不用了。放米的桶都好考究啊。他这个就是做酱油拌饭的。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这个特别靠江的很愿意吃这个吗？冻的是吗？因为是这样啊，以前呢这个日子啊没这么好，物资呢没这么充足，那所以呢，就特别是在河边有一种职业叫纤夫，你知道吧？就他这个船呢，他有时候逆江而上，他得拽着啊，这是一个非常耗体力的工作。但是呢，你又不可能吃那么东西，营养跟不上。但是呢，我们这是鱼米之乡，有饭，油一拌，但是还没有味道嘛，酱油一放，管饱。对对对，对吧？对的，对的。
那你要不帮我先放，我们放一点猪油在我们的这上面，然后呢我们放一些，就是这个，放一点这个酱油，然后放一点葱花。哇，好香啊，感觉我好想吃。然后搅拌一下就可以。对，我第一次听酱油拌饭还是我父亲给我讲的，他以前就是拿铝盒蒸饭，蒸完饭了买一瓶酱油吃一周。还挺好吃的，不咸，哎，居然不咸，肯定要拌匀。我是真饿了，吃的真是很香。小李，什么原因促使你来酿酱油了？嗯，是因为我们这边哈，就是说离仙市镇很近的。我从小的话就是说吃仙市镇的酱油拌饭长大的。所以说我对这里就充满着一些很熟悉的一些感觉。你很喜欢做酱油，还是你们家有人做酱油啊？我奶奶他们一辈就会做酱油的，所以说从小就有一个驯养嘛，就是说知道这回事儿。酱油世家。你现在相当于就是在学的阶段。对，在学的阶段。我师傅是第六代传承人，我们是传承是传承来的。对，按传承来的。做了有几年了？嗯，我来一年了。一年？对，刚一年。最年轻的学徒。像一般学几年能够出师啊？这个学无止境，不能说学几年我就能学成功的，这个是一直学习的阶段。包括我的师傅也是在一直学习嘛。明白，还在学。那你到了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可以带学徒？对。至少说能够自己成功的做出品质好的酱油。他觉得这个东西是他小时候味道，这种原始的传统工艺带来的幸福感，可能是他更想去传达的东西。这个事儿啊，我觉得他不是一个能干成的，对对，他是一帮子能干的，对，所以起码从头到尾都得能做了，主理的，对吧？对对对，这个是时间需要时间来沉淀的，是的。像我们的酱油的话，从放黄豆到出酱油，至少都是三年的时间，时间很长的。如果是纯天然、纯手工。传统工艺的这个就是最淳朴的匠心守护。小李回到家乡，坚定地继续坚持这份守护，这是对传统工艺最幸运的事情。这次我们看到那么多传统的工艺和文化的遗产，能够看到这么多年轻人让这些传统的东西继续发光发热，非常的值得。随着现代工艺的发展，我们传统酿造的酱油受到了一定的影响。在我的老师和前辈的努力下，我们的仙市酱油已经焕发了新的生机。我呢也想将这一门手艺传承下去，让更多的人能够品尝到、分享到我们的酱油。这次在泸州一路上，我看到了很多有意思的传统文化、传统技艺，品尝到了很地道的传统小吃。家乡越来越好了。我想之所以越来越好，是因为有了这么多愿意回到家乡的年轻人，他们用自己的行动回馈这方水土，他们传承父辈的传统，并且发扬光大，越做越好。作为四川人，这次泸州之行让我觉得很兴奋很开心。我希望更多人把奋斗书写在家乡，希望我的家乡越来越美好。他们都是第六代、第七代的传人，他们都是年轻的一代，他们的第五代、第四代、第三代、第二代、第一代，他们都有一个坚守，都有一个执着，他们相信他们的手艺、他们的传承、他们所代表的一种文化可以流传下去的，所以他们一直在坚持这个事情。未来还很远，我们还有下一代，下一代还有下一代，只要有了坚持、执着和自信，那中华民族这个充满着匠人精神的民族，未来就会越来越好。一方水土养育一方人，故乡永远是我们赖以生存的精神家园，源源不断地为我们提供着无尽的宝藏，给予我们心灵的慰藉和成长的力量。无论我们离家多久，身在何处，回馈都是我们对家乡与生俱来的命题。一次美食的推荐，一场物产的直播，一句由衷的赞美，一百个人有一百种回馈家乡的方式，但目的永远只有一个，让家乡
更美好。这一期从长假的镜头回家，我觉得我特别要感谢小白。嗯，对，对，小白这一路就是当了一个非常棒的导游。是的，四川就是我家乡嘛。对，这次我也终于能够来体验一下，感受一下泸州的特色和泸州的传统的一些东西。所以呢，就是今天也可以把一些我们觉得还不错的东西给推荐大家。是的，是的，是的。那我们今天就来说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合江真龙柚啊，就是我们面前放的两个非常大啊，因为它种植在合江县的真龙乡，所以它叫做真龙柚。什么味道？柚子味儿，我看哈。我们来尝尝看啊，不是酸甜的啊，就是纯甜口的。我们今天呢，它这个规格是5.5斤，我们今天直播间的到手价是39.8元。价格这么好，哇，好大一个！所以大家现在就赶快去把它拍下来。这个是黄粑吗？是。那个做黄粑的话，就是3斤糯米、2斤红糖，两浆液包好冲服，第一次蒸要蒸4个小时。哇，要蒸这么久啊？对。软命 Q 弹，黄粑的这个规格啊，12个啊，它是这种真空包装的。对，平时的售价呢是这样一包的话是19.8元，今天在我们的直播间的到手价呢是17.8元。来，很大的力。这个鲜式酱油真的是非常的鲜，味道非常的纯正。它真的是让我开启了对这个酱油的这个认知啊。我们去做的嘛，然后那么大一个那种缸，它一缸里面。它最多能出这样的瓶，才出20瓶，还是要3年。真的，一瓶下来就是精华。而且你看它这个倒出来这种琥珀的色泽，就是这种深琥珀、血珀的这种颜色。而且这个酱油真的就是，你看原料表，黄豆、水、小麦粉、盐，没有任何的那种添加。它这个平时的价格的话是49.8元一瓶，但今天在直播间的话呢，我们是49.8元两瓶，非常非常划算。对。接下来 B6 福的油纸伞给大家看一下，这款叫做无味型的，就是说它用了一种新的技术，然后我们是完全没有这个桐油的味道的。可以看到说我们国家的传承的这种非物质文化遗产的这种东西，传统手工艺品。这个啊，平时的话我们这一把呢它是128，今天在直播间的话呢不要100元，99元。大家现在可以先去加购一下，买。虽然我们今天带的东西不是特别多，但是真正就是这里当地非常非常好的东西。对，我觉得很开心把这个特别好的东西带给大家啊，然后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们今天给大家的这个推荐。对，希望大家喜欢，而且我相信就大家只要把这些东西拿到手，一定会发现这真的是物美价廉的东西。对。好，那我们今天直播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的直播，拜拜。感谢作业帮直播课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下载并登录荔枝新闻客户端动人故事抢先看，解锁追寻幸福路上的奋斗故事，上节目独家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看独家精彩内容，上微博登录从长江的镜头回家话题参与讨论，趣味小视频边看边聊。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微博、微博台网、微博综艺的大力支持，欢迎登录大蓝鲸 APP、 中新经纬、新华网客户端、新华号、新浪娱乐、新浪新闻、凤凰娱乐、网易新闻、一点资讯、Zack 了解更多的节目资讯。流水它冲出远方的自由，一无所有。